你们邻居有姓王的吗？原本投稿者陆小川说了一个他亲身经历的诡异事情，而且到现在这个谜题还没有揭开。他说他平时晚上都是一个人在家里，父母不是上夜班或者就是在加班，没办法在大城市嘛，压力大，而且他们家的房子是自己买的，据说当时买的时候还挺便宜，爸妈又舍不得卖。有一天晚上，他睡前躺在床上玩手机，看了一下时间啊，刚好12点整，突然听到他父母的房间里面传来了一阵响声，好像是金属摩擦的声音，中间呢还伴随着一阵叫声。他赶紧坐了起来，不对劲啊，父母今天不在家，房间里面也不可能有人啊。陆小川感觉有点害怕，但他还是小心翼翼的进入父母的房间，发现里面是黑漆漆的一片，于是他把房间的灯点亮，房间里面也没有人，而且家里其他的地方也是漆黑的一片。他100%确定刚刚那个声音他确实听到了，他也确定这个声音不是来自于他的手机。那天晚上为了思考这个东西啊，他根本就无法入睡。虽然他把家里的灯全部打开，但是躺在床上他依旧感觉身体是冰冷的，只能窝在被子里躲了一个晚上。第二天放学之后啊，他没有选择回家，而是选择了去隔壁的王阿姨家，因为他妈妈跟隔壁的王叔叔关系非常好，而且他知道王叔叔家里有一间房间啊一直没有人住，于是他想进去借住一下。王阿姨也是个热情的女人，直接给他安排了。由于他每天都有熬夜的习惯，没有到凌晨1点他根本就睡不着觉，于是他在睡前又刷起了手机。这一次他记得很清楚，一样是在12点钟左右，那一阵刺耳的声音又传来了。这一次他坐起来竖起耳朵听，发现这个声音像是金属跟墙面不停的摩擦，而且中间还伴随着一个人的惨叫声。因为他家跟隔壁王婶家只隔了一道墙，他又听出来了，这个声音似乎又是从父母房间那个方向传出来的。听到这里，他被这个响声吓得哇哇大叫，并且赶紧起床把灯打开。王阿姨跟王叔叔慌张的从卧室里面出来，问他怎么了。他跟王阿姨说，刚刚在睡觉的时候听到那些诡异的声音，你们难道都没有听到吗？就在这个时候，王叔叔说了一句更加诡异的话，他边穿好衣服边指着王阿姨说，都怪你，你赶紧跟他去解释吧。王阿姨只能带着他去解释一番。于是王阿姨就先问他，你听到那个声音是传自于哪里啊？他把王阿姨带到自己家里，说是这个声音是从他父母卧室那边传来的。王阿姨看了一下，哦，原来他们家的主卧跟王阿姨家的主卧也只隔了一道墙。于是机智的王阿姨打开窗户问他，你看一下外面有什么？陆小强就伸过头过去看一下，原来窗户外面是一个空调主机。王阿姨跟他解释道啊，事情是这样子的，我们以前经常看到这里啊有一个流浪猫经过，因为我们两家挨得很近，所以空调主机是在中间。我们出于善心呢，就为了那个流浪猫一点零食。可那个流浪猫每次走的时候，都会用那个爪子啊对着那个空调主机抓一下，可能是要磨爪嘛，所以才会发出那种刺耳的声音啦。陆小川又继续问王婶，可是我刚刚听到这个声音里面还夹着人的惨叫声啊。王婶说，哎呀，不是跟你说的很明白了吗？猫的叫声有点像人的叫声啊，特别是这个季节，那只猫可能发情了嘛。听到王阿姨这么说，陆小川瞬间明白了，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谢谢你了，这下我可以回到自己家里睡觉啦。可到后来这个事情过去了很长时间，他又觉得有点不对劲，因为说如果这个声音是猫发出来的，或者是猫叫的话，那他以后还会再来呀。可是自从王阿姨那一次解释之后，他再也没有听到过这种声音了。难道王阿姨在骗他吗？我想问一下看视频的你，如果你是陆小川，你会相信王阿姨的话吗？好了，本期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们身边有什么奇怪的故事，记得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让我帮你们讲出来。想要快速更新的话，就帮我点个赞吧。好人一生平安，谢谢你们。